个有唱歌的，再来一个没唱歌的，好不好？好。那我们考老师，看老师要说我们哪里该改进的 ，OK？OK。好，你准备。赶快啦！不要有声音哦。来，你不要扣分哦。声音不要有的时候有唱，有的时候没唱，这样子就会好奇怪。跑的，我没有说可以用跑的，这样好丑，不要赶时间。要跑比呀比呀比呀比，老跑比个个数不来比，比个阿婆给菜园，比个两家，给中头，比个泰山会给海树。比个
机好。